开枪！起开枪！ 问题被发现了怎么办？进攻！小白这里不见了。他好像还没有死。我知道。其实我当时那一枪没有击中他的要害，我是故意放他一条生路的。反正他这么想逃，这么想离开这里的话，就让他走吧。现在那些都不重要了。
操你妈的！